商务航空一架对台北飞单架的机班，因为风收透无载着降落，就去牵着后壁2班飞行机，害300游客就伫咧机场咧过暝。董事长张国伟一透早就赶去成田机场，甲旅客会师咧，宣布机票钱全退。下晡受影响的182个游客嘛已经平安返来台湾。民航局嘛要求商务明仔载随来说明，若有违法就要开罚。大家塞大包小包行李，经过真长的等待甲安排，调伫日本的商务航空乘客有182人，已经伫初7下晡返来台湾。今天知道12点不能飞的话，其实可以先让我们下飞机稍作休息，因为大家在那个密闭的空间里面坐了好几个小时，其实蛮不舒服的。我觉得就将心比心啊，对，当然会有些人比较生气。商务航空班机连续伫日本发生状况，董事长张国伟早起出现在日本成田机场，几拜向旅客来下失礼，宣布来回机票专家来退费，并且亲身驾飞行机开登来台湾。说的这块呢，说真的，要是我也很生气，将心比心我就尽量这样子真的再跟各位说抱歉。就伫7月中昼，原定要伫东京成田机场降落商务 JX88班机，拄到风势无稳定，连续3摆降落失败。下午7点钟，后壁本来想要合并班次，结果因为 JX803 警示灯显示无正常，302人调伫成田机场，机场4个拢是困地啊。公司在带风向了啦，说什么新闻已经写说是怪风了，怪风造成的。除了人客起甲一直骂，外界质疑这摆商务的危机处理甲技术员超时工作问题。尽管已经对台湾调2名技师培养东京，要负责来飞 JX803，不过因为成田机场有宵禁的规定，半暝12点到透早6点禁止起降。他们压力其实也很大啦，所以后来就是他们决定说，只延到12点，就不延，再多延那个半个小时啊。本来说 OK，后来又不 OK。那依照劳基法，它本来在正常情况下就不应该超过12小时。民航法规范空服员跟机师他们的飞航执行时间都不能超过14小时。机师他按照目前的讯息都有提到说，他是已经满14确定不能飞的。对到这事件，民航局又讲会随请商务航空来说明，包含飞行作业过程、机场的处理是不是适合。另外，航班的取消、合并班次，对着消费者权益的处理所引发的相关状况，也要求商务航空随来检讨甲改善。记者综合报道。